盼连任，林佑昌搭快捷，细数看得见市政。基隆市长林佑昌盼连任，再度打出看得见的市政，这次他直接搭快捷公车，细数这四年来他让基隆从灰暗脏乱的环境下翻转，短期就可看到市区的蜕变。他承诺未来四年不论从城际转运站、火车站，甚至从海上邮轮都会进入基隆市，只是苦顿四年卷土在战的谢立公众批这些改变只是胭脂抹粉。他举例，连续离基隆市府不到50公尺的道路都铺不好，基隆何来美化？图 TVBS。基隆市长参选人谢立功，我把这个称之为粉饰太平，因为他基本上没有变。基隆市长林佑昌环绕一圈，通通都改变了。基隆市长参选人谢立功，你永远也不会知道这条路会不会通，他倒车了，你看吧。基隆市长林佑昌，失业率最高、离婚率最高、自杀率最高的一个城市。不过我上任之后，这些污名全都被抛开，打破铁栏居后四年，林佑昌亲自走一遍扮演转运枢纽的东岸商场，要告诉基隆人，基隆真的变了。记者刘家耀。林佑昌上任以来一直在做看得见的市政，现在的东岸商场两年前长这个样子，当时脏脏旧旧，而一年前的正滨渔港现在也被砌成五颜六色的模样，而国光客运旧站更新之后，城际转运站预计2020年就会完工。图 TVBS。基隆市长参选人谢立功，真正知道人民需要什么，做表面功夫真的没有用。卷土在战的谢立功苦蹲四年都在当纠察队，他重批基隆市容跟基北交通一样胭脂抹粉。基隆市长林佑昌，现在有快捷公车之后，你从台北搭车回基隆基本上不用担心。林佑昌让基隆人看见没塞车时段到台北畅通无阻，但通勤族也看到尖峰时段国道塞爆，等到动位条。基隆市长林佑昌，高速公路塞车应该不是基隆市的问题，大台北地区基本上上班都是塞车。基隆市长参选人谢立功，发展基隆捷运是有必要的。基隆市长林佑昌，基隆捷运怎么看？我想这是搞不清楚前瞻计划是什么计划。图 TVBS。桃园这个国际空港串接到基隆国际邮轮母港。这个对台北市、新北市、桃园、新北但只见其升的基隆轻轨最快也得到2022才有可能看得见。基隆市长林佑昌之后，中山区有一条，安乐区有一条，基本上就把大家的交通问题都解决。执政四年来，林佑昌积极让基隆在市容上变得不一样，但谢立功人呢？哪里感受得到谢立功的存在感？基隆市长参选人谢立功，人家问我这四年都在哪，用网民的说法，我都在潜水，
我的潜水是深入每个基层。基隆市长林佑昌，实践我过去对基隆市民的承诺，那把政绩让市民能够看得到，对这次连任有信心，市民眼睛是雪亮的。选战倒数四个月，蓝绿参选人都在比谁这四年来做的事让基隆人真的有感。基隆市长林佑昌盼连任，再度打出看得见的市政，这次他直接搭快捷公车，细数这四年来他让基隆从灰暗脏乱的环境下翻转，短期就可看到市区的蜕变。他承诺未来四年不论从城际转运站、火车站，甚至从海上游轮都会进入基隆市，只是苦顿四年卷土在战的谢立公众批这些改变只是胭脂抹粉。他举例，连续离基隆市府不到50公尺的道路都铺不好，基隆何来美化？图 TVBS。基隆市长参选人谢立功，我把这个称之为粉饰太平，因为他基本上没有变。基隆市长林佑昌环绕一圈，通通都改变了。基隆市长参选人谢立功，你永远也不会知道这条路会不会通，他倒车了，你看吧。基隆市长林佑昌，失业率最高、离婚率最高、自杀率最高的一个城市，不过我上任之后这些污名全都被抛开。打破铁栏居后四年，林佑昌亲自走一遍扮演转运枢纽的东岸商场，要告诉基隆人基隆真的变了。记者刘家耀，林佑昌上任以来一直在做看得见的市政，现在的东岸商场两年前长这个样子，当时脏脏旧旧，而一年前的正滨渔港现在也被漆成五颜六色的模样，而国光客运旧站更新之后，城际转运站预计2020年就会完工。图 TVBS。基隆市长参选人谢立功，真正知道人民需要什么，做表面功夫真的没有用。卷土在战的谢立功苦蹲四年都在当纠察队，他重批基隆市容跟基北交通一样胭脂抹粉。基隆市长林佑昌，现在有快捷公车之后，你从台北搭车回基隆基本上不用担心。林佑昌让基隆人看见没塞车时段到台北畅通无阻，但通勤族也看到尖峰时段国道塞爆，等到动位条。基隆市长林佑昌，高速公路塞车应该不是基隆市的问题，大台北地区基本上上班都是塞车。基隆市长参选人谢立功，发展基隆捷运是有必要的。基隆市长林佑昌，基隆捷运怎么看？我想这是搞不清楚前瞻计划是什么计划。图 TVBS。 桃园这个国际空港串接到基隆国际邮轮母港，这个对台北市、新北市、桃园、新北但只见其升的基隆轻轨最快也得到2022才有可能看得见。基隆市长林佑昌，
之后中山区有一条，安乐区有一条，基本上就把大家的交通问题都解决。执政四年来，林佑昌积极让基隆在市容上变得不一样，但谢立功人呢？哪里感受得到谢立功的存在感？基隆市长参选人谢立功，人家问我这四年都在哪，用网民的说法，我都在潜水，我的潜水是深入每个基层。基隆市长林佑昌实践我过去对基隆市民的承诺，那把政绩让市民能够看得到，对这次连任有信心，市民眼睛是雪亮的。选战倒数四个月，蓝绿参选人都在比谁这四年来做的事让基隆人真的有感。